先稍微来介绍一下，就是那个萤幕会放大的，因为我想，如果说老师您是，就是现在很多老师要做资讯教学嘛，那第二个您可能要用简报，对不对？那么您可以发现说，其实我们一般在做简报的时候，PowerPoint 或者你用 Impress 里面可能有那个画笔，有画笔，可是能不能放大？不行，这就是缺点。第二个，你只能在简报栏里面做。我要在像我刚刚那样，荧幕上任何一个地方，你就不行。好，就是有这样不方便的地方，所以您可以看到哈，我这边应该是在第二页的哈，已经挤到后面去了。这个有没有？您桌面上也都有，它只有一个档案，档案多大？76还78K？这种带在随身碟，应该不会造成太大负担。好，所以我点进来。您可以看一下您桌面上，周老师已经放上去了，好像在这个里面。你好像有的老师是放在桌面上的，就这个答案，这个是说明档而已。好，说明档，所以您有需要就待会就直接点两下。我上面有那个教学，好，有教学的。因为其实我以前找了很多，找了有那种付费的，可是付费像我们这种要到处上课的就不太方便了，而且又要安装。啊，所以就找到，好不容易找到这个很好用，76K。那它这个版本有一点不一样哈，快速键有一些不同，因为我之前写的时候是1.15版，但是现在给各位是1.52版，所以说它快速键有改变，改变在哪里？改变在这边，就是你看哈，这里呢，这个现在是 Auto 一、Auto 二、Auto 三，好，那它现在变 Control。变成 Ctrl 加一，Ctrl 加二，快速键变成这样子，所以这个您稍微再更新一下。那怎么用？它有三种功能，一个就是放大，第二个画图，第三个我从来没有用过，但是我相信各位看了就会心一笑。啊，那叫做下课10分钟啊，不要用电脑，下课就是要下课休息，OK 吗？所以可能平常用到机会比较少了哈，哎，这样好。那您要离开的话，就按 ESC 就结束了哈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如果您只是单纯的画图、画画，您可以看到我右下角这里有没有多一个这个？您执行之后会有这个按右键哈，是不是有个 Option？哎，就看到了。好，进来。那预设的话呢，它的这个笔的宽度是3。就是你现在跟我看到的这个一样，那它的颜色的话，您可以自己做调整了，颜色可以自己做调整哦。你看它现在预设都是红色，但是如果您在这边，它可以改变颜色，只是我平常都没有特别改过了，就用红色的应该还 OK，还看得清楚。好，它现在新版本可以有一些不同的颜色哈，让你去做。那我现在就做一次给各位看哦。如果你只是画图，Ctrl 加二，这个时候就变画图。不过您要注意一下，其实它这个画图事实上是怎么样，把画面抓下来变成一个静态的画面，所以你没有办法在上面继续操作。比如说我这个时候我不能点什么我的最爱回到首页啊，有没有？因为它就是好像变成一张静态的图，拍照下来，然后你在上面画画的意思。嘿，所以你现在要离开就按 ESC 就离开了，这样才能够回到正常的画面操作。那么如果您要放大，因为其实你看。虽然荧幕现在已经很大了，但是有时候怎么样，东西其实还是看不太清楚。好，所以我按 Ctrl 加一，有没有？就可以移动。如果这样还看不清楚，不要紧，滚轮来用这个，这样就太大了，对不对？因为它还可以再放大，所以你用滚轮前后就可以再继续放大缩小。好，放大缩小。好，那预设的话是放大300%啦。那么你放大完之后，你只要按一下滑鼠左键，它就会变成笔，你就可以继续动了，有没有？好，继续动。那假设我这个比例我不要切换哦，我希望，因为我还有其他地方没看到，对不对？你可以按一次的滑鼠右键，按一次的滑鼠右键，这个时候我就可以继续移动，哎，就可以继续移动，移动到我要的地方。好了，再按一下滑鼠左键。这个时候有没有又变成笔了？那你要结束，按 ESC 或滑鼠右键两下都可以，这样就回复原来的，很简单吧，很单纯的功能，但是我觉得说很实用。
对我们来讲是很实用的，这样子。好，那我把画面还给老师，您可以。